今天是大年初二按照我们传统的习俗是回娘家这个回家这个词对我们修行的人是很重要。我们这一生的目标就是要回老家回西方极乐世界。那我们回家呢要正住双修正修是念佛念这一句万德洪名助修积功累德断恶修善在哪些地方积功累德呢在生活工作处事待人接物之处都可以积功累德那比方佛门说的面上无嗔供养具供养是普贤行广修供养一个人他的脸色没有嗔没有情绪非常平和人家看了呢就很欢喜很愿意亲近那这个就是在供养了所以我们佛门的第一堂课我们进三门呢第一堂课是弥勒菩萨给我们上的昨天也是弥勒菩萨圣诞大年初一那我们要拿什么供养弥勒菩萨呢在普贤行愿品里面讲到如说修行供养是第一的所以弥勒菩萨给我们上的第一堂课那我们得如说修行去做那这个是对弥勒菩萨真正的供养了弥勒菩萨的表法笑口常开大度能容生平等心对一切众生平等恭敬生平等心成喜悦相有没有哪一位大德同修今年的目标就是多笑一点呢这个也挺重要的所以笑容也是供养佛法就是生活工作处事待人接物所以师长列出了五个行门三福六合三学六度普贤十愿这个把佛陀49年呢所说一切经的行门呢都掌握住了我们照这五个行门去做都是功德那我们的生活就跟往生极乐世界是一不是二了
我们有没有在修行的时候觉得，哎呀，现在还得煮饭呢，都是这些冤亲债主害我的了。那起这个念头啊，他已经执着什么是修行了。佛法是让我们不要执着啊。那我们不能变成学了佛了，反而产生了一些执着点了。师长讲经的时候说了，佛是让我们放下贪，不是让我们把贪呢换对象了，而变成贪法了。哎，我们现在修学啊，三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就是好多不好精，喜欢学很多啊，求知欲啊。所以我们学佛是放下执着啊，放下这些欲望。这一点认知啊很重要啊。不然有可能我们入了佛门了，这个贪嗔痴慢还在增长，哎，自己不知道了。这个求知欲用了一个欲字啊，也是欲求啊，贪求了。我们还没学佛以前呢，很怕啊，亲戚朋友一起谈话，人家谈的主题啊我们不知道，心里就很难受了，哎呀，太没面子了，人家谈那个主题我怎么不知道。由于这个怕没面子的心呢，我们要去看好多新发生的事啊，资料啊，这就是一种习惯。我们还没学佛以前，我们的思想言行啊已经形成很多习惯了，这些习惯是要我们自己啊心很静下来啊，很能呢啊，像真子吾日三省吾身来反观呢，我们才容易看到。举个例子，于敬义公与赵神记啊，愚公47岁了，家徒四壁啊，他18岁就考上秀才了，成绩很好。他明不明白道理啊？那么多经书，45经他都读得很熟了，道理应该是明白的。但是当他的结果是家徒四壁啊，他并没有把学的经教用上了，他还是觉得上天很不公平啊，他还写书文呢，给上帝了。所以显然呢，能够知道自己的念头言行哪里不对啊，这是我们修学的人啊一定要下的功夫了。就像我们前几天跟大家交流到夏莲居老居士说的学道的人呢需打破志气一关，时有商量处。我们不承认自己有错叫志气，进一步啊我们就会欺人了。所以这一关不破啊，
我们连佛法的门呢都进不去了。但是这一关要破啊，啊，我们得下大功夫啊。比方啊，昨天大年初一啊，哎，我们起了多少个念头啊，说了多少句话啊，做了多少事情？哎，那昨天有没有做错的呢？哎，假如我们现在想一想，哎，好像没有啊。哦，那只有两种情况啊。第一种啊，就是我们快到圣人的境界了。哇，昨天起那么多念头啊，讲那么多话，做那么多事，没有觉得有问题。哦，这第一个情况呢，啊，第二个情况呢，就是我们看不到问题了，习惯了。啊，曾经听朋友说，去了四川，啊，四川是怕不辣啊，啊，那我这个朋友去了呢，他不吃辣，啊，他就跟那厨师讲了。千万别给我放辣椒哈！好，哦，那个厨师煮啊煮啊，啊，别放辣椒，歘，还是放下去了。他太习惯了，他还口上还念着“别放辣椒”，辣椒还是放下去了。好，哦，那这个都很正常啊。